主播台风杜苏芮持续影响全台，根据气象局预测，目前它的方向是往西北方向前进，因此截至下午2点，最高累积雨量就在屏东的西大武山，已经达到617毫米。再来就是花莲地区，不过除了雨势以外，也要特别注意台风带来的强阵风，不仅小琉球出现长浪，东沙也已经超出巨浪的警戒值，尤其今天下午开始，南部沿海空旷地区以及澎湖有可能会出现9到11级的强阵风，未来24小时要特别注意台东、花莲山区以及高雄、屏东、离岛、澎湖、金门等等，也有可能吹起强风。中央统计目前总共接获340件灾情，其中最多的就是树岛占了115件，新北市就占了33件，全台最多。因此要特别提醒民众，走路开车一定要注意安全。以上最新情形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